站紅磡，下一站紅磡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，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路過關，港鐵飛班，我的到咗紅磡。原來夢想的香港地就是這麼近。昨天晚上听我打呼噜，我低估了你打呼噜的威力。就我知道我自己会打呼，而且还有点严重，累的时候可能会吧，我就还是挺有压力的。我本来躺在那儿睡，我怎么突然间听见这个声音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，然后我就开始这样子，我把这个枕头拿过来，从地上拿过来抱着，这样睡，这样睡还有，竟然还有声音。我们现在缺少的是精气神，而不是吃和穿。吸气，呼气并脚，全身拍打。我们要出去喽！大家早上好！哇，好美呀！天哪！哇哦！天哪！哇！看看我设计的服装，这是双面的针织做的，是欧根纱，是我自己采购面料，自己设计，好看吗？好看哦，有点像养蜜蜂的人，特别像养蜜蜂的。好的，我们两位姐姐请入座，我要叫司机开车了。今天又来了一个帅哥，对，来，也是单身的姐姐，单身。哦，那坐在你旁边，但是。我的荣幸，我的荣幸，我的荣幸。这个帅哥，哎呦哇，这个帅哥你们赶快嫁给他。真的，这个帅哥太温柔了。姐姐，他们好忙哦，每个人都要嫁一遍。东东已经决定往后坐了。我要纵观全局。